接下来我要介绍下一位讲者，然后他也是这一次华文部落格大奖评审团特别奖的得主。那其实介绍他，我觉得有一个分外亲切的感觉哦，因为小弟我也是第一届华文部落格大奖评审团特别奖的得主。啊，没有开玩笑，是真的啊，得奖是真的，不过不是因为这样才亲切，是因为其实我跟 Eagle 在聊，就是说，包含说在颁奖典礼那天碰到，然后聊天，然后一直到上次可能邀他到我们公司来，就是谈说，也许我们要邀请他在今天的那个活动里面帮我们来分享，然后一直到刚刚，其实我都觉得说他给我一种很温暖的感觉。那当然，其实这也是因为说他本身的部落格的历程开始啊，也是基于一个非常温暖的理由。那至于是什么，我想待会留给 Eagle 他自己来跟我们说。那今天其实他会带到的是他本身的很独特的一些作品。那待会其实我想除了投影片之外，各位也可以真正在皮箱里面看到他的作品。那我想我们也用热烈的掌声来欢迎 Eagle。大家好，这个一直讲紧张，真正紧张的在这里。我今天要讲的这个是折纸不是吃铜碗。首先要谢谢雅虎提供的平台，让我可以在这边写部落格。我开始写部落格呢，是大概在六七年前，那个时候儿子女儿都在国外念书，那他们从他们的部落格里头知道他们日常生活都在做些什么，所以呢，我也开始写部落格，让他知道父母也在做些什么。那同时，我在这个部落格里头，我也放我的折纸作品，因为我的折纸作品非常多，我怕忘记，所以呢，我把部落格也当作是我的折纸笔记本。通常我们接触折纸呢，应该都是我们小时候的纸飞机、纸船、纸鹤，我也是这样。但是中间呢，断断续续，我一直保持有接触折纸，只是在近六年，我才深入而且大量的折。我的折纸呢非常生活化，都跟着我平常过年过节，然后我不但每天折，而且时时都在折，连每天晚上骑健身脚踏车、上厕所、看电视，我手上都有纸在折纸。这个是过年的时候，因为今年呢是辛卯兔年，所以呢我每一年生肖是什么我就会折什么。辛卯兔年我就折兔子，左上方那个呢，是我一开始最初来的创作，可是我折的是兔子，后来发觉我找到兔子的表情是驴子，然后把它的上颚收短一点，它就是右侧的这一只，可是后来我也发觉它的眼神有点贼贼的，又很严肃，我把它改再改，就是左下方那一只好像又比较快乐。那我折纸呢，因为通常我都是以快乐的方向，爱怎么变就怎么变，所以我在我的折纸上会去做很多的花样，我也把这个兔子兄弟穿上和服，跟我一起庆祝新年快乐。那这个是我用我的兔子折的红包袋，它是一张纸不剪不裁折成的兔子。我也用纸钞折纸，但是呢，我都是每一年过年的时候掷骰子赢来的钱折的，赢得多我就折得多，如果输光了，我那年就折得很少。今年过年前呢，我先生跟我说，我帮你买折纸用的纸回来了，是一封10万元的百元新钞，所以我今年的纸钞折纸非常进步。然后我折纸钞呢，我每一次有新作品，我都会留一份给我的母亲，因为我的母亲她有一个桶子，只要有钱来她就放进去。然后因为我的折纸是跟着年节，所以到端午节呢，我也会折纸粽子香包，它里头放的是雄黄艾草，可以辟邪。但是呢，我这个粽子是依真正包粽子的方式研究改成折纸，如果学会这个回家应该也会包粽子。那我折这个呢，是因为我们家有考生，我儿子女儿考试，从他们考高中考大学，甚至我儿子的硕士女儿的博士，我都会以粽子或者是粽子香包来祝他们考试顺利，或者是中第一。我包的粽子，我会在粽子的第一颗绑上红线，那一年谁考试，那第一颗就给他吃，那个是象征是中第一或是第一中。当然他们念书是靠他们自己念，不是说吃粽子就能很好，
但是我的粽子是我的爱心和安定军心。圣诞节呢，我会折很多圣诞事物，像圣诞红、圣诞老公公、圣诞树，我折了很多年，所以呢，我的树种跟梨子那个一样，我的圣诞树种也每年在改变，有很多。圣诞树折了，生日，我的生日呢，我自己的生日，我儿子的生日，我妹妹的生日，女儿的生日，像不在身边，你就折好纸，照个照片跟他说，这是你的生日蛋糕，所以这是我的蛋糕店，替我省了很多的蛋糕钱。纸鹤大家应该也都会折吧，左上方那个是纸鹤，但是把纸鹤的头尾都稍微改变一点点，其实也不需要太大的技巧，它就可以变成不同的造型。大家有没有觉得那个好像有那种丑小鸭变天鹅的感觉？我去朱明看朱明的太极，让我非常震撼的是，朱明有一个十字弓，还有一个单边下士，我的感觉非常有感觉，或许是人家说的灵感，可是我都不是灵感，我是非常有感觉。所以回家呢，我就用很简单的以前我们小时候折的纸衣服跟纸裤子改的，这个也有朱明的单边下士，还有对打，我这是有招数的。看到美国人折他们的星条旗，那我们的建国一百年，我也想好，在今年元旦前，我也赶快做了一个，说，我放上网跟大家分享，这是我的国徽。可是有一个曾经当过宪兵班长的网友，他来指证我说，你这个不是国徽，你这是国民党的党徽。后来我就上维基百科去查了一下，依照当年陆浩东先生设计的标准，折了这一个国徽，庆祝我们中华民国一百年的生日快乐。折纸里头有一个，就是我最有兴趣的一张纸，可以让我玩上一个礼拜的，就是这个 Origami Tessellation。 Tessellation 通常这个名词是出现在数学的几何、三角、函数里头。我的数学很烂，只会折，数学好的人是可以依照这个图写出数学公式的。这个图我最喜欢的就是它是 A4 大小，它的这个上到下是21公分，我把它折成48等份，平均一个等份是0.4公分。那折完之后，它的正面、反面，还有透过光线的正面、反面，都完全有各种不同的变化。这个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作品。这个呢是刚刚那个是平面的，这个就是 3D 的了。这个如果写是数学公式，可能又要多好几行了。这个就是从正面看、反面看，透过光线的正面跟反面，它会有更多不同而且更美的变化。好，这是我的幻灯片到这里，我再来介绍。因为纸的变化呢是无限的，我觉得纸的变化有时候到我自己都想象不到的，所以我今天这一卡皮箱就带来的是我的一些折纸作品，希望分享给大家。很有历史的皮箱。我刚刚有讲过年的红包袋都是我自己折的，所以呢我每一年也想今年一定要折不同的。这个是新型的红包袋，我也是，这个是以一张纸也是不剪不裁折出来的。这个有意思的是，我们应该有做装潢都知道有鲁班尺，鲁班尺就是门公丘，那是看吉凶的。我在折这个时候我也 很有意思的，我这个封口是1.5公分，它象征是财库，然后呢这个长是18公分，这不只是财库了，这是天库，然后它的宽这个是9公分，是喜事。对，所以我都用这个会封红包袋。这个是我在牛年的时候折的，犁牛，还有一个犀牛。我不是只有爱折花，我也折很多的动物。我们过年也会折鱼，反正我折的都跟节庆有关，尽量朝好的、快乐的、好玩的。这是金鱼，象征年年有余。我会用金色的折，或者是用其他的，但是呢，我也会试用各种材质。这个是应该叫做塑胶的亚克力片，它很硬，所以
我也用这一个折，因为它就很好固定，这象征年年有余。它也是以一张不剪不裁。再来这个呢，是我刚刚说的那个 tessellation， 但是我这是72小片做成的，因为颜色鲜艳，所以我把它取名叫做花园。今年呢，有一个朋友，他的女儿呢小学毕业，那很多学校前面都会卖鲜花，他就问我说，可不可以请我设计和制作一个可爱而且与众不同的？我折了这一个小小的花束，他可以拿着这个，还另外还帮他做了一个别一个毕业生纸条的胸花，这个是一个小小的花束，用 SK Rose。我刚刚有一个兔子叫 SK， 我没有解释为什么。现在这个 SK Rose 我解释一下，我姓苏，我先生姓柯，我折的兔子就叫 SK Two， 这个玫瑰呢就叫 SK Rose。送给他的这个花束的同时呢，因为这个是他爸爸让我请我折的，我也一样送了他我可爱蛋糕店里的小小的可爱蛋糕。在去年我的儿子结婚时，我折了一个玫瑰，改了很多次，也很用心，希望在儿子结婚的时候呢，可以送给儿子的玫瑰花。这个折这个的时候，我就试着把图片放在部落格上，但是很多网友一直问一直问，我也忍住，到最后呢，在儿子结婚前夕，我把它把折纸教学放在部落格上，也是希望大家能分享我的喜悦。把那个公布的时候，因为我很谨慎，所以呢，那个心情就很像对待儿子要结婚的心情一样，再怎么喜欢你也不能独享，要跟大家分享，所以我把那个玫瑰也放上了部落格，分享给大家。那在儿子结婚的时候呢，我也折了我的彩球，雏菊彩球，帮他布置他的结婚现场，就以这个配上橘色的，就配上橘色的蜡烛，那个蜡烛在生活工厂都买得到，再撒上玫瑰花瓣，非常有气氛。再来一个，我折纸呢，通常都是每一种作品我都反复的一直折，不管它是各种样式，希望到最后它能够呈现到最美。我折的这一个玫瑰呢，它一开始是只有五瓣，那五瓣折完我发觉它非常的单调，我就试着试着到最后这个玫瑰有25瓣。那这个玫瑰25瓣，它是一张纸不剪不裁折成的，所以对。那因为在折的当中我折了非常多，所以呢加上枝叶，它就是单一枝的玫瑰。擦一下。那因为折的非常多，所以呢我就把我所有折出来的东西做了这一个花串，这是自己在家里看上的。我的折纸呢，大概有1/3是会去看别人的图解，有1/3呢，因为我当初会去破解图解。我为什么要破解图解？因为我当初学折纸的时候，有非常多的图解是我看到图片，可是没有图解，我很急，所以天天盯着那个图片，一直练，一直练，练到破解的时候，那个心情真的是非常快乐。所以现在如果有看到图片，可是没有图解的时候，我手就很痒。还有1/3呢，我会照着人家的图解折，甚至有那种100步、200步的步骤，我也都会一直折。那个其中一方面是练功力，还有一方面就是也觉得别人的折纸非常值得我去学习。另外1/3呢，我是试着创作，不管什么，端午节想折什么就折什么，或者是什么节。当我得知奇摩通知我说要来演讲的时候，我也想，哎，我也来折一个什么。后来我在家里我折了这个。它的每一个英文字母都是一张纸不剪不裁折出来的。我的折纸呢，其中以玫瑰最多，玫瑰多到我的应该现在有30几种吧。那我每一次折都有一个说，哦，我这个折了，哦，要给儿子。我中间呢，现在大概有3-4种是已经定稿的，我要折给
送给我的媳妇，送给我的女儿。今天最近呢，又想到了，我一定要折一个最美丽的，送给我明年三月出生的孙子或是孙女。每次在折纸的时候，我都觉得我是很幸福、很快乐的，因为我的先生呢，他不但提供我这个免费的纸钞给我折纸，我不管折到什么程度，他都会不怕遭白眼，给我支持跟建议，所以谢谢他。然后也谢谢奇摩，更谢谢科技的进步，让我的部落格呢可以分享给全世界的人。我的折纸，我的部落格。统计工具告诉我，应该差不多有200多个国家的网友到我的部落格，甚至常常有不同语言的留言。这个是我在当初写部落格完全没有想到的事实。所以谢谢，科技进步，谢谢奇摩，谢谢大家，祝福大家。我很喜欢各种手工艺，我曾经有一阵子做过竹编，但是因为呢。会弄得很脏，所以后来开始还是折纸。折纸是属于一张纸，你随时抓了就能折，而且在你想到要折什么东西的时候，它在手边它就会可以开始折，不是说我要到一个工作室或怎么啊。所以纸就是很好使用，也很方便。还有一个就是我觉得纸的可塑性很高，你想到什么你折一折，它虽然也是折，但是我是觉得它的可塑性非常高，这个就是我对折纸会一直这样折的原因。这样子，其实我折纸基本上我没有太多的目的或是什么，就是纯粹一个好玩。然后在折的当中呢，我得到的乐趣是，我又可以折出一个新的东西。其实常常所谓的新的折纸作品都是美丽的错误。我有几朵玫瑰，就是在我在折的当中，错了，方向反了，顺时钟反时钟。当方向反的时候，我又把它放着，我觉得它又可以是怎么样？所以我的折纸我是这种重复反复一直折，所以我在上面花的时间是非常多。那你说成就感，我在部落格上分享是我自己当初觉得我学折纸跌跌撞撞，你要去找东西很不好找，你看到一个东西很漂亮，但是呢？你问不到看不到，你买书就算你让你亚马逊找到了也要好几个月。所以我觉得我只要把这个东西放上去，我不会去刁人家的胃口，我就会把它同时公布。然后呢，如果你有问题你随时问，我给你教到会为止。我觉得这个让学的人的兴趣跟成就感相对增加，所以这个也是我在折纸当中，尤其是在把折纸放在部落格之后的成就感。不是只有我自己折然后很快乐，我把它分享给网友，然后人家不懂问我，到最后他们会折，甚至他们拿那个来去送人，或是他们拿了什么作用，他们告诉我的那个时候的成就感比我自己折纸应该还高更多。所以我都会在部落格里头做分享。我折纸因为 我在上面做折纸分享，那有人有问题就会问我，他当中就是久了之后就交了蛮多个知心网友。那我一直像我今天我不知道我前面的文章有没有提到，我自己今天讲的非常混乱，所以呢有一个是乳癌患者，那他在折纸，他在部落格，因为他是说他化疗的时候最有时间，那他跟我学折纸，然后他折得很认真很努力，折到后来他忘记化疗期间，他忘记他的疼痛，他觉得他是一个健康的人，他不是生病的人，因为他在折纸的时候他是快乐的。后来他就在想，管他健康不健康，我活在当下知足最快乐，所以我每折一个他后面就跟着做，甚至有时候他折的我觉得他感觉折的比我好，我会把他借来放在我部落格最后面，告诉他这个是我另外一个网友折的。所以他在讲说这个叫做分享再分享，那他一直跟我就是只要有写有我部落格有新的他就会来试，所以我常常在那边等，有时候没有等到才知道，他进去最近又在做化疗。这个是我觉得是也不要说是成就，就是我觉得我常常折纸上部落格，我看回应我会找他今天有没有来。一卡皮箱在我来讲，像今天参加这个活动就跟我在写部落格是一样的，就是分享。所谓的分享就是把我会的教给你，让你也会叫分享，不是说给你看看，你也只有看完你没有得到或是你没有学到，这种
我觉得不能叫真正的分享。所谓真正的像一卡皮箱，真正的分享就是你想学，我也可以教你。那我是觉得那是真正的分享。